问你个问题，把大象装冰箱里一共分几步？这是个笑话，多年前宋丹丹讲红的。咱今天呢，不说宋丹丹，咱说一说白一白。白一白是个家庭主妇，今年36岁，属虎。平时她不上班，在家相夫教子，那日子嘛，用她的话说，岁月静好，陪伴到老。一个围着家庭转的女人是幸福的，可一个一直围着家庭转的女人又感觉是不幸的。这天呢，白一白的老公和孩子上班的上班，上课的上课，她呢是个闲人，于是就和自己较上劲了。怎么呢？最近呢，他们家的冰箱坏了。那冰箱是个日本牌子，年龄跟儿子差不多大了。每次这电冰箱运作起来都发出巨大的响声，堪比老公晚上的呼噜声，经常弄得白一白是彻夜难眠呢。可奇怪的是，自从电冰箱坏了以后晚上老公居然也不打呼噜了。这应该感到庆幸啊。你想要是这俩家伙一起扯起来，那白一白非得神经衰弱不可。那这下好了，一个不响了，另外一个也消停了。那白一白呢，多次想让老公把这电冰箱给换了，那起码你修一修也行啊。可老公总是拖着。看起来这岁月静好，那不过是一句带着诗意的幻想而已。白一白只好自己动手了。这不今天嘛，他收拾完家务，开始在厨房琢磨起这台电冰箱来了。那说明书早就不见了。这个时候7、8月份，天热得很。白一白打开冰箱门，伸进头去看了看，一股寒气是扑面而来，让他哆嗦了一下。这电冰箱一般分为冷冻和冷藏两部分，他们家的也是。上层呢放肉蛋奶、水果蔬菜，下层放这个冷冻的肉类。可白一白家这台冰箱里放的全是肉。那这些肉是她老公前段时间带回来的，都很大块，很新鲜，肉质呢也非常的细嫩，看起来像是羊肉。这白一白呢，围着冰箱里外周围查了个半天，也没找到问题所在。她一个家庭主妇，又不是修理师傅，也只能这么假模假式的装样子，凑凑热闹。不过有一点要说明，这台电冰箱它不是每时每刻都响，它这个响动似乎暗藏着某种规律。到了晚上，孩子睡了，白一白穿着睡衣回到卧室，进门就抱怨：老公电冰箱的事儿你到底管不管呢？老公没说话，他就又问了一遍：我问你呢，电冰箱的事儿你到底管不管呢？老公转过头看了一眼：明天我找个师傅看看吧。白一白懒得问了。两口子关了灯，卧室里一下就沉闷起来了。门外的客厅里很安静。过了那么一小会儿老公就突然开口了：咱们动一动吧。黑暗中，白一白默不作声，
了一会儿，果然，有个东西就动进来了。它慢慢的发出声响，很有节奏，很有经验。只有卧室的床发出吱呀呀、吱呀呀的声音。原来，那是它在动啊。不对，还有个东西也在动。嘘，怎么了？床就突然不动了。你听，两口子都竖起耳朵，他们就听着啊，大约是厨房的方向传来了一阵动静。哎，他是不是走过来了呀？老公突然问。谁呀？我怀疑是电冰箱。你别吓我，电冰箱又不是人，又不长腿。你确定吗？白一白就不说话了。他心想，电冰箱会动吗？也就是说，他们家这台电冰箱白天不动，晚上不动，半夜动啊。话说回来，电冰箱怎么会动呢？你比如说桌子吧，它本来就长了4条腿，可没有腿的家具呢，它可以不用腿走，就用底部的4个支撑点一点一点往前挪嘛。白一白的冷汗可就下来了。第二天晚上，两口子又在床上躺着，老公的拖延症果然犯了，电冰箱还是没找人来修。等了一会儿，老公说话了：“老婆，把空调开开吧，太热了。”你忍着吧。为什么呀？白一白终于忍不住了。你知道咱们家这台冰箱自从出了问题，耗电量有多大吗？全部的电器都没他花的电费高。老公卡壳了。白一白的心情坏透了，他翻过身，赌气就睡了。不大一会儿，他隐约就听着了老公的呼噜声。不对呀，老公不是不打呼噜了吗？白一白突然睁开了眼睛，他转过身去推了推老公，头皮一下就麻了。床上是空的，呼噜声好像来自厨房。白一白迅速下了床，打开家里的所有灯。他先去卫生间找了找，没人，又去儿子房间看了看，也没人。最后啊，他站在厨房门前，盯着那台电冰箱，心想：老公去哪儿了呢？白一白的大脑在飞速的旋转。这个时候啊，儿子从房间里走出来了，站在他身后。妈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白一白哆嗦了一下，茫然地问：你爸呢？妈，你没事吧？说呀，小强，你爸呢？妈，你忘了，我爸失踪1个月了。什么？上个月你们俩吵架，他就再也没回来过。白一白的身子像被人重击了一拳，差点倒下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那台电冰箱又响起来了，他开始打呼噜了。那呼噜声是越来越大，越来越久，越来越像一个人。
故事讲完了，现在，我再问你一遍，把大象装冰箱里，一共分几